来继续来看这件，讲咱台湾人较爱出国，较袂爱伫个国内游览。有民众来发文章，讲伊要招亲戚朋友伫个国内游览佚佗，想要到大家拢无啥趣味。阁有袂少人讲，伫个国内算吼袂好啦。第一，要住饭店是夭寿啊贵；第二，这个交通真乱，真会塞车；第三，这个景点阁无啥特色，也是出国较舒适。规大片那些大海，专属乌吉那湾的水，互人真想要去。但是去日本看一个世景，过年年假都结束尔，袂少乡亲开始规划228的假期。可能会选择比较近的韩国、日本吧。飞出去，对，一定要飞出去。拢想要去外国，无想要伫国内游览。像这个客人就是刚单去，从去年的10月份解封完以后，到现在今年的过年，短短这3、4个月，他去了日本3趟，去了曼谷1趟。也有乡亲写讲，伫过年期间找亲戚朋友伫国内游览，想要到大家拢无啥物兴趣。像年假啊什么的，过年期间都会比较贵，很不方便。要回宜兰也不方便，对，要出门也不方便。本来我觉得国内的在饭店住宿这一些的费用，其实 CP 值不算高。以国内垦丁度假饭店来看，双人房平时差不多是1200块，到假日变成爱4200。同款海景真水的日本的饭店，平时一个人差不多爱2100，假日是差不多3300。以山景出名的清境度假村，平时差不多是1300块，假日差不多爱3400。若到日本富士河口湖饭店，平时差不多是1700块，假日差不多是2000块。那呢比较起来，国内饭店的价销，平时甲假日差超过1000块。安尼颠倒国外饭店，平时甲假日差较少。像外国没有所谓的农历假期，国外的饭店只有分那个所谓的平日跟假日。我们在我们国内平时有一个分的说平日、假日跟旺日，还有大旺日。那像那种连续假期，要过年期间那种连续假期，它的价格是贵的。日本的部分是因为僧多粥少，就是第一个很多需求的人比较多，所以票价会涨幅比较大。业者嘛分析讲，3、4月份有真侪乡亲伫问出国游览的代志，国内游览人数恐惊会阁降低。提出国内业者伫休热时，可能用较低价销来请人客。啊，若想要省钱，会使加做功课，多研究一下。我是吴一璇，想要收看最新第一手的讯息，赶快加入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按赞，开启小铃铛，最专业的主播群说新闻给你听。